老师们、同学们，大家晚上好。作为一名男生，我小时候非常活跃，最喜欢的事情就是在楼下的花园里玩儿。玩的对象从一开始的草啊、泥土、石子儿，最后专注到了昆虫的身上。这幅图片上是我童年时期的主要摧残对象，学名斑衣蜡蝉。这是它衣领若虫时的形态。这时的它体型非常小，而且难以捕捉。不过，大概经历2次蜕皮，在5月份左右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这时它的体型更大了，而且颜色变得鲜红。显然，这个颜色是想要恐吓其他生物，但是吓不住我。我经常捉上几只摆在一条线上，然后用脚一跺，比谁跳得更远。当然，这些都只是玩儿。不过玩久了，我也发现了一些有趣的现象。比如，我发现不同昆虫的口器类型是不一样的。这是斑衣蜡蝉成虫的形态。成虫之后，它的口器会明显显示出来，像是一根长而柔软的针管，而蛐蛐的口器则像是一个大螯。此外还有很多种昆虫的口器类型，所以基于这一点，我就查阅资料，了解了很多种昆虫的口器。比如说，苍蝇独特的噬气式口器，它的外形像是一个圆盘，用来吸取液体食物，而这个圆盘的学名叫唇瓣，唇瓣的下面还有一圈齿状结构，用来刮取固体颗粒。此外，还有一种独特的昆虫叫做蚕蛾，这种昆虫的口器在羽化为成虫之后就基本退化，不再具有取食能力，因此完成交配任务后便会很快死去。所以，基于这样多的口器类型，我总结出一个规律，就是取食不同食物种类的昆虫，它的口器类型也不一样。这就是我对于生物最初的探索。当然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不再满足于这种只是为了填充好奇而进行的观察。所以升入初中以后，我加入观鸟社，开始观察鸟类。不知道在座的各位对于观鸟有多少了解？我们初中生所进行的观鸟，就是在野外环境下对鸟的鸣声、颜色、形态特征、生活习性等等进行观察，并且辨认它的种类。和这样一种生物打交道时，有许多意料之外的乐趣。大家是否留意过身边的鸟类呢？可能很多人只知道喜鹊、麻雀、鸽子，或者更多人对此没有概念。其实，大家都去过奥林匹克森林公园，我在这儿见过的鸟的种类就在50种以上，记得特别清楚。第一次去奥森观鸟，就遇见了一位稀客，大麻岩。不知道大家第一次见到这幅图片的时候是什么感想？我第一次认识这种鸟，也是通过类似于这样的一张图片，所以我当时就很纳闷儿，你说这鸟它为啥没脖子呢？但其实它并不是没有脖子，而是故意把脖子缩起来了。当颈部完全伸展时，大麻岩的形态是这样的，看起来更不协调了。如果你要记住它的特征，什么顶冠黑色、嘴褐色，可能很难记住。不过只要记住它的脖子，就会产生非常深刻的印象。俗话说，鸟美看羽毛，鸳鸯羽色鲜艳，给人一种华丽之感。大白鹭浑身雪白，典雅高贵。而戴胜这种鸟类，也就是中间的那幅图片上的鸟，它的毛色比较杂，再加上头型也不太正经，与前两者相比样貌平平，但这也正是它最大的特点。观鸟不仅仅靠看，听鸣声，很多鸟都是听其声而知其人的。比如说图片上的这3种鸟类，很容易看出它们的形态结构非常相近，所以区别它们主要凭借鸣声。请大家先听一段音频。听完，大家可能已经有些了解，这3种鸟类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布谷鸟，是鸟纲杜鹃科的鸟类。刚才大家听的是中间那幅图片上4声杜鹃的悠远的鸣叫，而我右手边的这一位才是我们真正的布谷鸟大杜鹃。左边这一位是小杜鹃，它的鸣声更加清脆和复杂。鸟的鸣声呢，其实就像我们人类的方言一样，是鸟类之间相互交流的一种手段。说到这儿，大家可能多少感受到一点观鸟的乐趣了。但各位不知道的是，观鸟的过程真的十分辛苦。你不可能给一只鸟下指令，要求它什么时间在什么地点出现。而且鸟类最活跃的时候，往往都是我懒觉睡得最舒服的时候。为了适应它的作息，5点多钟起床都是很正常的事。夏天还好，可是一到了冬天，那种寒冷的感觉，通过这幅图片应该可以看出来。
还有一次，我为了看到一种非常美丽的鸟类——红嘴蓝雀，而贡献出了我好几个周末的时间。这大概就是兴趣带给我的强大动力。观鸟这件事，我坚持了很久，直到现在，高中学习压力比较大，我还是不时拿起望远镜到处走走看看。不过，观鸟说到底仍然只是停留在观察层面。我很早就对于科学家那种能够探究出自然规律的能力心怀憧憬，所以初二我积极争取机会参与了一次课题研究——青布甲腿长和环境的关系。青布甲鞘翅目布甲科青布甲属的一类昆虫，鞘翅目昆虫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甲虫。甲虫它的前翅特化为鞘翅，摸上去像一个很坚硬的壳，用来保护自己。青布甲也不例外。但是它的鞘翅很多种类都愈合了，而且后翅部分种类也都退化。昆虫一共有2对翅，前翅愈合，后翅退化，所以布甲真的是名副其实，反而进化出了更强的爬行能力。所以我们就基于这一点，把它的爬行速度、腿长还有环境建立一个联系。简单来说，我们的研究就是测量一定样本量青布甲的腿长，并且分析不同环境下青布甲腿长的规律。刚接到这个课题的时候，我本来以为会非常轻松，不就是量量数据，然后做做对比。但是第一步的数据收集就难到了我。这幅图片上我标出了部分需要测量的数据，每只青布甲的前、中、后足，每足的腿节、颈节、腹节，外加一个体宽都需要测量。也就是一只青布甲上需要测量10个数据，而我们一共测量了78只青布甲。这个数据量对我们来说还是比较庞大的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青布甲的形态，它的标本的形态大多数都是蜷缩着的，很难精准测量。而青布甲这种昆虫本来就很小，所以毫米级的误差都有可能是致命的。科学家提供给了我们一个方法，就是先用开水把标本煮软，把腿节拉直，再进行测量。这样既保护了标本，同时使得测量过程相对严谨。最后，我们得到了这些数据，花了大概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之后伴随我们的便是不断试错纠正的分析过程，终于我们寻找到了规律。我们发现山地地区青布甲的相对腿长平均小于平原青布甲。我们推测是因为山地地区地势崎岖，植被茂密，青布甲进化出了更强的攀爬和抓握能力，所以腿节相对短粗。而平原地区呢，地势开阔，青布甲需要依靠很快的爬行速度来躲避捕猎者和捕猎食物，所以较长的腿节为它的爬行速度提供了结构支持。此外，我们还发现水纹特点对于青布甲的腿长也有一定的影响。最后，我们把上述内容进行整理，写出了一篇论文。其实现在反思我们的研究还有很多问题，比如说样本量其实还是不够的，还有对于环境的设想过于理想化等等，这些都是以后需要改进的点。回想起这次课题，其实最重要的不是一个结果，甚至不是这篇论文，而就是刚才所说的那种不断反思、推翻自己的过程。这是我生物学习经历中最宝贵的经验。那么，我的生物学习之路到此大概经历了由好奇到观察，最后再到探究的这样一个过程。期间，我不光提升了自己的生物学素养，更重要的是，我深刻地认识到了自己究竟想要做些什么，更坚定了自己学习生物的决心。我希望我能够把这种生物学习中的趣和求知之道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让更多人关心自然、观察自然。我的演讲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